设计师看过来，我们可帮您专业课程提升销售能力，帮您店内物件维修美容，承包售后服务，包含售前价值及售后问题，解决客户抱怨如工厂停产无法处理，客服不接电话。我们首创家具装潢保险，让消费者享有售后服务，并提供到府清洁保养以及维护咨询。最后，我们提供翻新维修、美容、染色、修补、烤漆改色服务，包含各式沙发大门、人造石浴缸设计装潢、进口家具等，超过100种美容服务项目，欢迎询问合作。